认识，我认识沙漠，我认识雾霾，我认识冬天的冰雪，我认识故乡的抓饭、烤包子和新打的馕。我不认识大海，我不认识森林，我不认识一天5顿的面包和黄油奶酪。我张大双眼，向无际中升起的渴望，我捧出真心。像清晨太阳出来时的模样，我旋转在生活和生命间的拼搏。我如何能停下？我如何才能安静地思量？我如何在晨昏的交替里写下我对梦境的怀想，写下我对自己的承诺，写下我对未来相遇的盛装？和一颗蓬蓬勃勃、同样盛装的心思，我迷醉于未来的期许，我痴心于相遇时的晕眩，我早早支取了对未来的探索。坐下来，我慢慢写下我心里的狂想。是否你也一样，在月色中互相张望？